我可以跟你们隔音太好了。隔音太好了。我根本就没拍到，我有拍到，所以可以等一下传给我。我等一下传给你。那个，它的倒数怎么那么慢？对，因为他们 live 会慢10几秒。新年快乐！哇！好，我们接。对啊。这我看好没？就是他1年才会有2000，我每次在这里看，我都说那个台湾2026年了。哦。天气好的时候等一下，现在人太热了。你说红红什么东西掉下来？彩色的，都是什么都看不到。有鸭头上面。我觉得因为那现在上面是烟。对。哦。尤其上面有什么？好敷衍，是应该去拿。很敷衍，我说，请你大家大家我先来跟你抽一张，快点快点。我们先来抽。那那边呢？叫你来看烟火。远东大楼那边就是新生吃烧烤在那边。新生在吃饭。新生在是那个吗？不是吧？是啊，是白菜招牌那个8000道上面那个。它对面有这么高的，不是？它对面不是微风吗？是那里啊。微风这么高。哦，这个好美哦。没有听到大家很高兴的烟火声，会很有机会。头是不是出来了？对，出来了。头出来了。你在生小孩了，头出来了。然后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对啊，非常热。然后开心耶。头又不见了。有人那么真。对。又出来了。好漂亮啊！他从头录到尾。谁？好美哦！有好美吗？今年的好像还好。还不错吧？还没放完啊。看不到头放下来这里，你看头太雾了。我蛮喜欢这现在这个。还是比较便宜，因为那会算法式的。I love Taiwan。真的漂亮。干雾太大了啦。那上面看不到。对啊，有看到了。哦，我出来了，我出来了。哦，
这个超人没录到。现在应该会来个更屌的吧？哦。这个很美啊。我也是。哇，这超美的耶！你看这个位置哈，你可以看到亮光。如果你看到这个位置哈，对啊，蓝色人对啊，哇！希望2026股票大涨。比小本还3500吧。真的跟以前不太一样，真的。10年这是一只对蛇吗？马啦！这边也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